开箱飞机风挡。大家好，我是修飞机的莫迪师傅。今天我们来开箱一个飞机的风挡，这是从外地陆运过来的一个1号风挡，也是空客320 6块风挡之中最大的一块。现在看到的朝上的一面就是安装之后朝着驾驶舱内侧的一面。这个风挡其实是很笨重的，非常的重，一只手是不可能抬起来的，至少感觉有100来斤。整个玻璃的边框就是一个风沿条，安装新风挡之前都需要检查一遍。然后我们往上可以看到一个凸起的电插头，就是给风挡供电的。飞机的风挡并不是一块玻璃就完事了，它是多层组合而成的，中间有一层加热层，因此非常的厚。从这手感上可以看出来，至少5厘米以上了。和汽车一样，既然有风挡，也会有雨刷，但是并不会像汽车那样五花八门的雨刷。对飞机雨刷的要求就是结实可靠的使用，就算是雨刷上的2个小螺钉，也会打上一个保险丝，防止它们松脱。现在看到的就是1号风挡装上之后的样子，也就是驾驶舱正前方的风挡。之前说到电插头给风挡供电，就是供给这些电阻丝给风挡加热，防止风挡结冰。这些粗的像铜线一样的导线都会连接到电插头上。现在就是驾驶舱内部视角看风挡的样子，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第一块风挡1号风挡面积很大，然后往后的2号风挡、3号风挡面积都会小一些。这个2号风挡作为逃生通道是可以从驾驶舱打开的，有些例行检查都会检查这个2号风挡的打开是否正常，同时也可以观察到1号风挡以及雨刷的外部情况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收工。